你有没有发现，动物世界里特别有意思？食草动物天天低头吃草，永远吃不饱；可食肉动物大多时间都在休息，一旦出手就精准致命。放到人身上其实也一样，真正有手段、有智慧的人，从来不是瞎忙的那类。很多人好奇，为啥咱们身边很少有人深聊易经？不是他不能学，是真正读懂的人，眼光、格局、做事的手段都会变得特别通透。你看孔子读易经，读到韦编三绝，王阳明专门设书房演绎，圣人都在啃的智慧肯定不一般。在中国，只有圣人写的书才能叫经，所以想快速长脑子、开眼界，最该啃的就是易经。不管你颜值多高，学历多好，真的斗不过一个懂易经思维的人。如果让我重新回到30岁，什么车子、房子、票子我都先放一边，死磕也要把易经读透。而且我反复说，想学易经一定要选漫画版，别等以后有没有货，是不是正版都说不准。钱该省省，但这钱该花。易经不是可以买，是必须买。你不买，就还是嘴笨心软，遇事迷茫。别人学了，差距慢慢就拉开了。易经从来不是神神叨叨的东西，它是老祖宗的顶级哲学。学懂易经思维，就像给人生装了精准导航。这也是为啥越来越多有远见、有福气的人都在学易经。读完你就会懂得为人处事，明白否极泰来的自然规律。我手上这本漫画易经比刷短视频还上头，500多幅漫画把千年智慧拆得明明白白，既是职场跃迁指南，也是情感人际的通关攻略。平时心烦迷茫拿不定主意，随手翻2页就能解开心里的疙瘩。就算是最普通的我们，学了易经也能懂顺势而为，行善养德，慢慢把日子过顺。书里还会告诉你，心软之人往往无福，多管闲事真的耗自己。人不会一直倒霉，低谷过后必有转机。读懂这些，人际矛盾、人生困惑自然迎刃而解。现货正版和我手上这本一模一样，放心下单。用老祖宗传了几千年的智慧，把眼前的日子过通透，过得游刃有余。这本漫画易经，谁看谁受益，早学早清醒。